注意看，把绿豆上锅蒸一蒸，出锅就是夏天必吃的一道清凉美食，很多人没见过也没吃过。首先准备一些绿豆，加入我家清水没过即可，然后浸泡2小时，这样更容易熟。浸泡好后上锅，蒸的时候记得尽量摊开一些，水开大火蒸30分钟，蒸到用手能轻松捏碎就可以了。然后加入250克纯牛奶。家人们，小婷每天分享一些做菜小技巧，如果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可否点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呢？非常感谢。接着再倒入200克糯米粉，30克白糖，用勺子搅拌成糊状，模具底部刷上层底油，方便脱模。再把搅拌好的绿豆倒入模具中，水开上锅，大火蒸18分钟，蒸好出锅后放凉，用刀切成长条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桂花蜜了，浓浓的桂花清香，微甜不腻。外面很多甜品店都在用它，这样一道好看又好吃的绿豆凉糕就做好了，放进冰箱冷冻一下，就是小时候绿豆雪糕哦。